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冯老师。本节课我们来学习如何去将这样一些烦人的水印把它去掉。那么在 Photoshop 里面去水印的方法有很多很多种，不同的方法是对应的不同种类的水印。那么像这种比较大块的水印，我们该怎么样去把它去掉呢？那么首先我们可以去使用我们的矩形工具啊，在这个地方矩形选框把它框起来，但是注意要框的时候框大一点点，大致是这样的一个情况。框起来之后呢，我们在这个编辑里面找到一个命令叫内容识别填充，点击。好，点击内容识别填充之后，这右边有个预览啊，实际上这就是已经处理完之后的一个效果。那么在右边这样的一些选项是不用去选择的，你直接点确定。好 ，Ctrl 加 D 取消选区。那么像这样的一个水印就被我们去掉了啊，但是你会发现它实际上是新建的一个图层，把它盖住了。你可以把这两个图层按 Ctrl 键全部选中，右键。找到合并图层，那这个时候就变成了一张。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再来观察来看一看，哎，这样的一个水印基本上修补完之后就不会让人看出来有什么问题了。那么这是一个比较基本的一个去除水印的方法，叫内容识别填充，但是这也是一个非常长的方法，它的一个前提是必须你要把它框起来选中才可以。那么有的人的这个 Photoshop 的版本可能比较低，并没有内容识别填充这样的一个选择，那么你可以选择填充，这个里面点击内容里面有一个叫内容识别啊，在这个位置，但你要做了选区才会有，我也试一下给你们看看啊，就比如说这一朵云我把它框起来，然后点击编辑填充，那找到这个内容识别，看这个时候可以点了啊，点确定。你会发现，哎，它也可以去掉啊，考加地取消选区。所以，如果你的版本太低，可以使用填充的内容识别；如果你的版本还比较高，就使用内容识别填充就可以了。那么，以上就是本节课的全部内容，感谢你的观看。